我们常把失眠怪罪给手机荧幕，怪罪给咖啡因，但真正偷走你呼吸与睡眠的凶手，其实就躺在你晚餐的盘子里。一项横跨全球62个国家的大型数据库，揭露了一个令人震惊的真相：改善睡眠根本没有一份所谓万能的健康清单。你有这样的经验吗？睡到一半吸不到气，醒来依然疲惫不堪。你昨晚吃的那些高度加工食品和烧烤肉类，正悄悄地引发身体发炎与睡眠呼吸中止症。真正的关键不只是你吃了什么，而是食物怎么被制造出来的。食物越接近天然原型，你就能睡得越深沉。觉得睡得不够长，地中海饮食是你的解药。白天昏昏欲睡又打呼，选择德舒饮食。你的睡眠不是从闭上眼睛的那一刻开始，它是从你咬下的第一口食物就已经决定了。